各位兄弟姐妹平安。呼求你来翻转，震动在地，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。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。慈悲爱我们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在此时此刻，你的灵运行在我们之中。我们献上自己，在教会里委身服侍你。主，我们求你能够大大兴起有福教会，在这个大家庭当中，用我们每一个人同心合意，能够宣扬主的福音。在我们今日当中，我们的歌团契遴选出我们明年度的新同工，我们也将主将这一群同工献上在主您手中。我们求主你的大能大力能够临到他们当中，让他们有聪明的智慧以及能力，能够有合一式的心力，在主您的面前愿意委身服侍你。主，我们也求你让我们的永福教会在这彰化地区能够成为福音的栋梁，因为我们只知道彰化地区有一个大佛的神像，在那个地方成为了地标。但是我们更期待濒临在这附近我们教会，我们成为这中山路这彰化地区福音广传的一个地标。当凡经过中山路，无论是他经过还是他路过，主，我们都求你能够让他们愿意走入教会，愿意在他们的心里埋下那福音的种子。主，我们也求你能够保守我们，当我们要成为福音的栋梁以前，我们必须先装备我们自己。主，我们诚然将我们每一个人在主你面前，其中主你能够保守我们，每日用主你的话语来成为我们每日的生活刚开始的一个栋梁。主，我们知道如果我们没有亲近与主您，主，我们又如何能够成为传福音的使者呢？主啊，在我们不管是学生，或者是我们在职场上，或者我们现在身在任何的一个地方，主，我们知道我们传福音是您所赏赐给我们的福分，你让我们优先认识你。主，我们也深知在我们最近生活周遭，我们有食安的问题，我们让每一个人在您使用的当中，我们都没有办法平静我们的心。但是主，我们祈求你安慰的你能够降临在我们的当中，也能够让我们台湾执政者在那当中能够兴起各领域的基督徒，能够深入那其中，让基督徒能够在那当中彰显主你上帝来的人爱与和平与公义，让我们能够翻转我们居住的居所。主，我们虽是小信，但是主，我们知道你告诉我们信心还要加上行为，如果没有行为那将是死的。主，我们必须要在我们每一天的生活当中，我们行在当中，我们要将主你所教导我们的话语，让我们成为一个有行动能力的基督徒，让我们能够在今天传道所要领受与我们分享的，求主你能够让说的及听的都同时能够受到益处。我们这样子满心感谢，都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我们今天的经节要分享的是马太福音第九章第一节到第八节。马太福音第九章第一节到第八节，我们翻到，大家一起来读。耶稣上了船，渡过海，来到自己的城里，有人用褥子抬着一个摊子到耶稣跟前来，
耶稣见他们的信心，就对孩子说：“小子，放心吧，你的罪赦免了。”有几个文士心里说：“这个人说了健忘的话了。”耶稣知道他们的心意，就对他们说：“你们为什么心里怀着恶念呢？或说你的罪赦了，或说你起来行走，哪样容易呢？但要叫你们知道，人子在地上有赦你的权利。”就对摊子说：“起来，拿你的褥子回家去吧。”那人就起来回家去了。众人看见就都惊奇，就归荣耀于神，因为他将这样的权柄赐给人。我们第二段经文是记载在哥林多后书3:3-4-5。哥林多后书3:4-5，我们翻到一起来读。我们因基督，所以在神面前才有这样的信心，并不是我们凭着自己能担当什么事，我们所能担当的乃是出于神。以上我们今天的经文到这边，我们以下请林传道跟我们分享的是摊子的信心。